上个星期，这两年来最好的新闻就是上个星期的德州禁止堕胎的法案了。这是一个全面的胜利，是一个尊重生命而且要父母负责的法案。这是一个属于神的胜利，因为生命是属于神的。目前在德州实在是不能更明显了。德州的左派联合了撒旦教的圣殿，要一起来推翻这个拯救婴儿的法律。在华盛顿，我们的前副总统拜登打算用全国的力量，所有政府的力量来执行堕胎。只要你想杀小孩，就相信拜登。而且这次他是彻底的跟他的信仰天主教闹掰了。在美国，在全世界，很多人想要把信仰跟政治划清界限，这是完全不可能的。因为所有的道德、对错、律法跟法案，最终的结果跟审判都是跟你的信仰有关的，基本上没有任何的灰色地带。这已经不是我们之前说的左派跟右派了，是跟正义跟邪恶有关。 It's not about right or left, it's about right or wrong. 但是这些左派人都看不见，这些人现在骄傲的、开心的、自以为正义的在杀死婴儿，为的只是要达到他们的政治目的。他们还以为他们在做好事，因为撒旦最厉害的地方就是它可以让人以为它并不存在。我是 Ethan， 欢迎回到今天的 AI News。 今天节目是由 No Wonder Media 神奇传播赞助播出。这个世界是不是很乱？正确跟错误分不清楚，新闻实在是太令人心痛了。为了让大家不要这么伤心难过，这里介绍各位一个好笑、欢乐、充满知识又传达正确价值观以及福音的节目——神奇传播 No Wonder Media， 是由周易方牧师带领的团队以 3D 或者是 2D 的动画制作出来的小品，每天短短几句，让你身心灵都成长，让看圣经变得更有趣，让生活变得更丰富。千万要看到我们节目的最后，我们会提供一些小小的 sample， 也请各位继续透过 Coffee 的会员来支持我们的事工，让我们这个节目可以继续的做下去。撒旦到底要什么？约翰福音十章十节，他说：“盗贼是要来偷窃、杀害、毁坏的。”但是他们不是这样看自己的，他们认为说自己是社会正义、宗教自由、平等。听起来是不是像是左派在说的东西？你们不要听我的。你们听他们自己说的。以下是撒旦神殿 TST Temple of Satan 在 Fox News 的访问。Deity, we view Satan as a metaphorical construct, as the ultimate rebel against tyranny. This group is not the Church of Satan, an organization they're often mixed up with. Greaves says they promote social justice, equality, and the separation of church and state.Their latest involvement is now with the state of Texas. They call the latest heartbeat bill draconian. The bill bans abortions at 6 weeks. For personhood to be achieved and for those protections to be in effect, there needs to be some type of higher cognitive function. We really feel that the freedom of choice is something that, that belongsto our religious membership, and they should be able to, on religious liberty grounds, maintain it. They recently sent a letter to the FDA asking the church be allowed access to the abortion-inducing drug for its rituals, and they're working on filing a lawsuit. We've encountered one argument of, well, abortions are not religious. Well, that's not necessarily the case. The question of whether something is religious or not is up to the person who's bringing the lawsuit. 没错，这个TST, the Satanic Temple,他们在说的就是堕胎是他们的宗教自由，这个仪式还有堕胎药如果被禁止的话是违反他们的宪法第一修正案的，所以说他们要求政府要重新开放堕胎这个东西。这个是撒旦教的人自己说的。任何人在说堕胎不是献祭儿童的人，你们其实就是在被撒旦骗。Peter Greve 他是一位基督教的神学学者，他曾经说过一句话： Abortion is the antichrist demonic proudly of the Eucharist. That is why it used the same holy word, this is my body, with the blasphemous opposite meaning. 中文的意思就是堕胎是敌基督对于圣体圣事恶魔般的模仿。这就是为什么他们会使用相同的圣言，这是我的身体，既有亵渎的相反含义。
他说的一点都没有错。我们每次在吃圣餐的时候说的就是这个样的东西，耶稣说的就是这个样子。他们在支持堕胎的时候说的也是一模一样，他们说的虽然是自己的身体，但是很明显他们牺牲的是婴儿的身体，死的是他们小孩的生命，为了要让自己可以活得好一点。如果你有左派无神论的朋友，非常建议他看这一期的影片，这是一个信仰的议题，这是一个宗教的议题，这次不是我们基督徒说的，是撒旦教的人说的。你们这群左派的人就是跟撒旦教的人站在一起。就算是这个样子，你还是没有看懂你自己在做什么吗？你以为你做的事情是自由，你以为你是人权，你以为这是女权吗？但是其实就是撒旦而已。这个律法快要开始实施的时候，撒旦也在做事情。德州的一间诊所在17个小时内做了67个堕胎手术，这些不是医生，是有医师执照的杀人凶手，只为了在9月1号之前可以在德州多杀一点人。左派为了这整件事情完全是处于一个疯狂的状态。这东西只是在一个州里面透过民选代表出来立出来的法律，透过正当程序说我们现在决定在我们的州里面不再滥杀无辜的人了。左派却要把这整件事情放大到全国，放大到全世界，因为这件事情对他们来说是重要的，因为杀死无辜的人对他们来说是他们的献祭。就跟同婚一样，原本只是两个人的事情，大部分的基督徒也是觉得说啊，好啦，我们这边自己一夫一妻，你们那边要 civil right， 要叫什么东西随便你们，但是不要来烦我们，然后逼迫我们说你们一定是结婚了，因为结婚对我们来说是神圣的，是神跟夫妻两个人的契约。但是他们就是一定要立民法，改宪法，用宪法解释，目的就是要偷窃、杀害跟毁坏。MSNBC 的一个不知道是谁，反正应该是个某某某专家吧，他叫做 Ellie Mistel， 他说政府该做什么事情呢？就应该像飓风袭击美国的时候，政府派兵去拯救那些美国人一样，拜登应该要把医生这个职位国家化，而且派去德州，使用行政命令杀死更多的小孩。We should have known that this was coming. Look, I live in New York, okay? It is wet right now. If I was on top of my roof, kind of looking for help, I would expect the cavalry to be coming directly, right? FEMA, Coast Guard, Operation Dumbo Drop, somebody should be coming to get me. And in fact, when it happened in Katrina, the failure of the federal government to go get people was viewed as one of the biggest failures of that of George W. Bush's presidency.Similarly, we need to go and get women in Texas and protect their constitutionally protected medical rights. And the way you do that is that you deputize doctors, you federalize doctors, you create through an executive order an army of federal doctors who are going to go into Texas and protect the Constitution by giving women, by consulting women about their privacy rights and their medical history. That, by federalizing the doctor force, that would protect those abortion providers, from the Texas law, which, as we all said, it's a bounty system. Only private citizens can enforce it. 没有错，你刚刚听到的都是真的。这个人在说他们要使用政府的力量来创造一个医生的军队到德州来帮助这些女人，目的是要来杀死这些小孩，这些小孩不能活着，他们说这是受到宪法保护的。 No， 如果看过宪法的人就知道宪法没有提过堕胎，我真的不知道这个是从哪里来的。他们如果说宪法是保护自由的，那么就应该要保护小孩活着的自由才对。他们要保护的其实是一个宗教，不管你要叫这个宗教左派还是反基督教，或者是叫做敌基督，叫做撒旦教，这个就是他们的信仰。而且现在他们掌权了，之前说的可以完全推翻，之前说的完全不重要，信仰对他们来说就是一个心灵寄托。以下是2012年副总统辩论大会上面拜登对于信仰以及堕胎的回答。
My religion defines who I am. And I've been a practicing Catholic my whole life. It has particularly informed my social doctrine. Catholic social doctrine talks about taking care of those who can't take care of themselves, people who need help. With regard to abortion, I accept my church's position on abortion as what we call de fide doctrine. Life begins at conception. That's the church's judgment. I accept it in my personal life. Yeah, that was a former vice president. It's not bad, right? When he was still former vice president. Now it's like, eh. 大家都知道他现在是完全支持堕胎的，而且是 cheer on this evil thing. 支持堕胎代表权利，代表女权，代表你可以除去一个没人想要存在的人，代表正义，代表你的生活可以变得更自由，你不需要负责任，你可以有自由，你可以跟男人一样无所谓的享受性爱。如果你听到这里你还没有发现这是一个活人献祭的仪式的话，那你也真的是非常厉害了。我自从信了主之后，我对于这种想法都有点不理解。我的教会的某一个小组长说过，说我认为堕胎是不好的，但是我能了解堕胎的重要性。Are you kidding me? Are you listening to yourself? 你有看到自己有多矛盾吗？我以前也认为说堕胎就堕胎啊，对男人来讲多方便，堕怀孕只是女人用来逼婚而已的，可以堕胎的话多好。And I was wrong, because God's word make more sense than what I used to think. 关于堕胎的影片 ,AI News 之前有做过影片，我自己个人的频道 PHC 颜值攻略也做过影片，欢迎各位去看。堕胎这个东西可能太严肃了，我们就来聊一些比较轻松的。Joe Biden 的民调 ，Joe Biden 已经不能再躲了，他不能跟大选的时候一样躲着美国人，然后以为一切会船到桥头自然直这个样子，因为他这个样子的话，民调会下滑。他也不能出来说话，因为这个样子的话，他的民调也会下滑。不能讲的东西太多了，他不能讲阿富汗。他不能讲移民，他不能讲边境问题，不能讲经济、堕胎、选举制度，甚至连新冠肺炎这个之前帮着他骗选票的议题，现在都跟所有他其他议题一样，在伤害他的民调。所以他唯一可以继续把恐惧灌输在人民的脑子里的方法，就是使用一个左派使用过最老的虎姑婆——气候变迁。For decades, scientists have warned of extreme weather would be more extreme, and climate change was here, and we're living through it now. We don't have any more time. I hope no one, I've been on the telephone or on the road an awful lot between California, Idaho, New Orleans, Louisiana, but in New Orleans.Mississippi, and, here. I mean, every part of the country is getting hit by extreme weather. And we're now living in real time what the country's going to look like. 没错，气候变迁 climate change is already here. 我们没有时间了，没错，前几天是八月，是夏天，现在九月是秋天了。啊哈，这就是气候变迁的证明。飓风越来越大，台风越来越明显，世界就要毁灭了。唯一解救这个世界的方法就是把更多你的人权给政府，提高纳税金，摧毁家庭教育，因为父母都是白痴，一切交给政府就可以解决全球暖化了。这个一开始叫做 global cooling， 地球冷却，后来变成全球暖化，后来又变成温室效应，现在叫做气候变迁。他们的方法一直以来都是这个样子。在地球上有很多灾难，对不对？很可怕，对不对？你现在看到的就是未来肆虐全球的景象的一小部分。只要你听我的，只要你完全服从，我们就可能改变。这个是从1970年一直以来的谎言。我们的上一代 baby boomer 应该最知道就是这一点。一开始说就是 little ice age， 然后后来又因为什么，我们
大家用太多 DDT 杀蚊子，然后让臭氧层破了个洞，然后现在变成气球变迁，这个是没有任何意义的谎话。一下说20年之后会怎样，10年之后会怎样 ？AOC 上次说什么2年之后会怎样？上次我在 TED Talk 看到一个人，那个人说8个月之后就会怎么样了。简单的说，就是有点像基督徒的异端，然后说他们知道耶稣什么时候会来一样，只是耶稣要来是真的，但是没人知道是什么时候。这个全球气象报告的谎言是假的，没有任何的科学根据。Joe Biden 最厉害。刚刚他那一段就是在说已经没有时间了，那你们这些人到底在讨论什么？ You know, the looks like a tornado, they don't call them that anymore, that hit the crops and wetlands in the middle of the country, and Iowa, and Nevada, and I mean, it's just across the board. 没有错，怎么样让原本稀疏平常的事情变得很极端呢？就是帮他取新名字，龙卷风不能再叫龙卷风了。Tornado is not tornado anymore. 你可能要一个更可怕的名字。你可以问一个台湾人说，飓风比较可怕还是台风比较可怕？你得到的问题可能是两个都很可怕，但是飓风比较危险，风速比较强，雨水比较充沛。你如果问一个美国人的话，你得到的答案就是两个都很可怕，但是台风比较危险，因为风速比较强，会造成海啸之类的。基本上这两个是一模一样的东西，一切东西都只是谎言，一切只是为了要更多的政府控制，使用漂亮的谎言来欺骗人民，让人民自愿的放弃自我、自由、自主、自治，让人民害怕，造成人民彼此对立，是所有政府都想做的事情。跟气候变迁的谎言一样，左派利用德州反堕胎事件想要促成的就是让妇女害怕，认为说他们正在被剥夺自由，他们在告诉你那个不是人，那个只是细胞，只是受精卵，那个不是在残杀或者是谋杀，但是我们每个人都知道那是什么东西。就连左派其实也知道他们自己在胡扯。全美国最左的报纸 New York Times 纽约时报上面标题是 From Cradle to Grave Democrats Move to Expand Social Safety Net， 从摇篮到坟墓，民主党扩张社会保障。底下一行小字 The $3.5 trillion social policy bill that lawmakers began drafting this week would touch virtually every American at every point in life from conceptionto old age， 就是 3.5 兆的社会福利法案正在国会议员撰写当中，这会影响到所有的美国人的人生的每一个阶段，从 conception 受精卵到 old age 老年。我们基督徒要认清的就是耶稣是谁，我们做羊的要听得懂牧羊人的声音。现在美国发生的事情，这些左派的目的不是要保护一个政府，或者是保护他们的权利，他们是要建立一个宗教。不管你叫这个宗教叫什么名字，叫左派、叫反基督、叫敌基督、叫撒旦教，或者叫做科学，我们当基督徒的都要知道牧羊人的声音。如果你还没有听出来这一切都是活人献祭的仪式的话，那么圣经请你再重新读一遍，你可能完全没看懂里面在讲什么。牧羊人来的时候，你可能听不到他的声音。刚刚讲到这些基督徒在帮堕胎找理由，说啊，我可以了解这样的东西。这不代表个人仁慈，这不代表任何同理心，这代表的是他对于杀人视而不见，他对于流无辜人的血表示理解，把人命最无辜的、最可爱的、最天真无邪的生命献上去给撒旦，当作是他们多元、他们接纳、他们进步。如果我们基督徒要翻转我们教会的话，让我们下一代不要再陷入左派的陷阱里的话，这种模棱两可的观点就一定要去掉。我们要知道什么是对的，什么是错的。堕胎是一个非常严重的议题，堕胎是在杀人，所以请大家帮美国祷告，让美国警醒。感谢大家收看，我是 Eden， 更多美国情报请继续关注 AI News。
在火龙果宇航科技公司的科研室，周董方博士正在研判新开发的动力波宇航推进器的研发进度。哎，方博士啊，照您这样分析，我们这次重大突破应该很快就可以进行实验了。董事长，是的，我估计在3个月内我们就可以完成各部分的组装，进入实体试验了。若试验成功了，这下可要举世震惊了。哦，对了，方博士，你看这部举世首创的重力波推进器是咱们宇航科技用了3年多的精心杰作，所以啊，万事都有因。您言下之意是？你们信上帝的说万物都是被上帝创造的，那么我请问你，上帝又是谁创造的呢？因为万事都有因呀。哎呀，董事长，您这问题有点刁钻，看看您是否同意我以下的看法。按照定义 by definition 来说，上帝是宇宙万物的创造统管者，如果他居然是被其他某位创造的话，那么原先以为的这位就绝对不是上帝了，我们反倒要去认识这位创造他的是谁，其他的就以此类推。这点我同意，但以此类推又会推到哪呢？这就好比一辆火车有好几十节车厢，每一个车厢都被前一个车厢带动，我们从最后的往前推论，一直推一直推，当推到第二节车厢的时候，就发现第二节车厢是被火车头所带动，而火车头丝毫不靠其他的东西来拖动，因为它就是整个火车动力的源头，它带动所有，完全主动，火车头就是火车动力的第一因。所以你们基督徒所信的上帝就是那宇宙的第一因？正是如此，上帝就是那使万有产生的第一因。这个嘛，我要好好的想一想。